们刚刚前面学会判断方程式，学会分堆，把分程式分堆。但现在下一个步骤就是它不给你分堆了，你要自己分了。那所以你要先因式分解，然后再去求它的方程式。那因式分解是什么意思？还记得吗？我们以前国小的时候学的，例如说，今天6跟18，我要把它求出它最小公因数，我是不是先有2种方式，一个叫短除法，6跟18，对不对？一个是我分别把6跟18做因式分解，那6是2乘3，18是不是等于2乘3的平方？然后接着我们是不是要把共同的东西提出来？2，还有什么？一个3，对不对？一个3，这里是提出1，所以我得到6跟18，它的最大公因数是2乘3，所以我今天我要先找出共同的，这就是解因式。因嘛，因数，数字叫做因数，那有未知数叫做因式。所以同样的概念，我们国小找出共同的，那我们国中一样找出共同的。那这里是不是再讲一次？加减乘除什么分堆，什么不分堆？对，加减分堆，乘除不分堆。所以以这一题来讲，我是从这个地方把它切开来。然后我现在开始观察 2x 平方跟 8x 都有什么？数字的部分2跟8都有什么？都有2。x 的部分都有什么 ？x。好，接下来第一堆取出 2x， 剩下什么？剩下 x。第二堆减，要不要照抄？要，因为我们能提出减，对不对？8x 的8被提出2，剩下4，x 被提出去了，所以没了。然后等于0，没有动，照抄。接下来这样子是不是就整理出刚刚的分2堆了？所以我从这件事可以知道 2x 等于0。第一种状况是 2x 等于0，对不对？所以 x 等于多少 ？x 等于0。再来是 x 减4等于0，所以 x 等于4。所以答案就是0或4就出来了。这样可以吗？来，自己低头写，不要抄我的。如果需要看，先看完再写。要看列式有长一样，这里是一样，数字部分都有什么？3跟9都有。3，x 平方跟 x 都有 x。3x 平方提出 3x， 剩下9提出3，剩下加没有动，照抄。9提出3，剩下3，x 被提出去就没了，所以是这样子。所以我得到 3x 等于0，x 这里叫逗点 ，x 等于0，x 加3等于0，逗点 x 等于多少？负3，所以答案是等于0或负3，对不对？对还是错？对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来看到，看有没有复杂一点的。好，来第5题，来写一下第5题，跟第6题哦，5跟6。好，这里呢，刚刚我跟同学私下讨论，因为这个是2元一次方程式，其实它有可能是可以并列存在的，对不对？哦，所以这里应该是直接用顿号，这里用顿号会比较好。好，来我们来看第5题是0跟什么？6啊，这我就不讲了，这一题很简单。第6题我们来详解一下，你自己看一下，如果0跟6错了，自己再重算一下。来，
来这里我们看数字的部分，1/6跟什么？数字部分是1/6跟什么？做-1啦。当然负你可以不用提出来。如果我们只看数字部分，这里是有一个1，对不对？1/6跟1有没有共同的？没有共同的，对不对？然后 x 的部分 x 平方跟 x 有没有共同的？有什么 x， 所以第一堆1/6 x 平方提出 x， 剩下1/6 x。第二堆一个 x 提出 x， 剩下错。我刚刚才跟你讲这是1耶，1没有被提出来，所以是什么？-1等于0。所以我今天是得到 x 等于0，或者是什么？1/6x 减1等于0。所以1/6x 是等于1。那 x 等于多少？1/6移过去是分子分母颠倒，所以是1乘，是吗？我问你啊，本来是不是乘的移过去变除的？所以是不是我这个把它移到下面来好了？我这里不要写这边，我一步一步的解给你看哈。我讲过，我现在是要去补你以前的洞，所以呢，我这里是 x， 我乖乖移过来是1，本来是乘的，变成除以1/6，所以是不是乘的变除的？这时候分子分母要颠倒，所以这时候是等于6。所以我们正常来讲，如果两堆相乘，要移过来，两堆相乘，然后这个数字要移过来，分数要移过来，我们的口诀就是分子分母颠倒，这样可以吗？但是过程是这样子转了一个圈，所以麻烦你乖乖的把每个步骤都写下来。等到你在算其他题，发现你错的时候，回过头来看这边，你才知道你可能错在哪，好不好？来做笔记。所以第7题是0分负12如果你还是错，请你再回过头去看前面的影片。好，来，这支影片就到这边。我觉得这一题也蛮适合的，你上。再写一下好了。来第8题，来写一下。这种就是你们看到题目会都退路的越难的题目，实际上解的过程会越简单，要对自己有信心。好，最后我们来算第8题，很多分数，很多人算错。好，我们来看数字部分2/5跟3/2都有什么？对，提出1/2。然后 x 平方跟 x 都有 x， 那请问第一堆剩下什么？数字部分我提出1/2，剩下什么？请问1/2乘以什么会等于5/2？2乘以什么会等于5/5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应该剩下5，对不对？再 x 提出去剩下什么 ？x 减没有动照抄，2/3x 我提出1/1，剩下3，x 被提出去了没有？所以是不是0？所以这样对吗？带出去的东西对不对？错了所以应该是卡在这个地方，请你现在重算一次。我先把这个删掉。所以在带东西的时候，如果真的不会，是不是把式子简单一点，就像小学一样，把东西带出来？可以吗？所以我继续讲，大家不要抬头看所以
之一 x 等于0，所以 x 是不是等于0？再来第二种状况，是不是5x 减3等于0？5x 等于3，x 是等于5移过来变除的，变成